你看这个老头儿，这干什么？还尽情的享受着。有点松香，你闻一下，有点松树。有点像芥末香。芥末灰。嗯。那这边嘛，哪儿好去？哎，那么多。我们是他们南山那种香料。香料就是。这是啥子嘛？认不到。不认识。走，这雅江的菜市场。小面嘛，牛头9蹄。专门卖牦牛肉的地方。看见这个毛毛，拍一下。牛尾巴。哇，好安逸。你不要拿我手。牦牛。哦呀，好安逸。里头牦牛肉今日价格，牛排35，斤。上面写的价格，6件35，6件35一斤，牛油10块钱一斤，要过着真的牛油去。千成肚30元一斤，大肚10元一斤。它是牛肉好多啦。牛心儿15元一斤，牛肉38，全都是黄牛肉。它跟牦牛呀。牦牛肉35，59。牦牛。好的。买点。买牛肉嘛，烧的炒的嘛。啊，这种是炒的，有件子卤的，这里有红烧的。放不放的嘛？啊？放不放的？你抽真空噻，抽了要不拿泡沫箱装起就可以了，放点冰袋。我还有几点？还有几点才得回去？你要耍几天嘛？还要耍个4、5天嘛？耍了4、5天的话，你就他们没得行。要么你就要提前，你要走的头1天来买，头1、2天来买。我就才怕臭了。哎，你如果是可能要再耍4、5天的话，容易臭。要得，我来看一下。来肉嘛，要不然我们就走回去了噻。买肉包噻。只要回去再买。手机掉了。肉买吗？排骨买吗？买不？这毛肚。哦呀，这个肉太安逸了。是专门卖牦牛肉的。买点牛肉不嘛？哎呀，耍几天又放不得了吧？是没泡过了。猪肉的价格。走的时候主要在新都桥康定城的市中心买牛肉，嘎。应该这边要便宜些，那边要贵些。没法呀。要不走寄回去，寄回去运费狗子又贵。不好说。要不然就买牦牛，拿牦牛在这边买。去逛下买牦牛肉嘛。买点牦牛肉回去。买干的。风干牛肉。啊，这是卖菌子的地方。赶紧去，我买。是松茸吗？要不妹妹要不？这是松茸吗？啊，是松茸吗？是松肉，哦。要不要？要不要妹妹？来，买松肉。哇，全是卖松茸的。小松茸。啊，虎掌菌。这个卖多少钱一斤？35。哇，
姜母铲子，那么大一个，上个的不对，啊，这刚下的穿的，啊那个价足一九九的，现在足一九九了不兄弟，那个价的你那不，那个价的你不出。哇，这个好多人喜欢这个呀。不得嘞，搞了都跟那两个车。谢谢，我给谢谢的，我真的。三个，你就得前面那边。要不姐姐？看看这个是什么？耶，这个便宜点。这个卖多少钱斤？这个是人家的那些，这些是35，我的这个是30。啊，这个卖这么贵吗？30多。